肺里有寒，咳白痰，教你2招散寒止咳。如果你稍微吹点冷风，就咳嗽不停，痰也特别多，还是白色泡沫痰，这很可能是你肺里有寒了。今天我来教你2招，简单易学，自己在家里就能做。第一，取干姜6克、甘草12克，一起煮水喝，这就是著名的甘草干姜汤，低成本治疗寒咳。第二，取陈皮6克、生姜12克，一起煮水喝，这叫橘皮汤，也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方子。橘皮就是陈皮，适合胃寒、寒咳的朋友，你不妨试一试。